盘点东北老爷吐槽女这哪儿做饭。是吃啊？这不是玩命的吗？铁嘴钢牙，你也不吞针呐？不过还有出本书吧？命运之钢铁般的胃。你作者是谁呀？我的女儿，你的妈，韩雨静作者。你们俩有没有仇人？这家伙好像是子弹呐，他家就能穿透。这个是什么玩意儿呢？喂，哦，你们去四川旅游去了？在那吃火锅，你张扬啥？你气我呢吗？你们吃火锅，你快放那吧，爸，你可别气我了。气死我！白吓着你啊！你看这两个玩意儿，你说我是吃饭呢，还是在这掏屋呢？这指甲盖儿哈，都赶我命长了，太好用了。哎呀妈呀，不好淘汰了。这是狗流泪牌的养月挠，不知道在这嘎练功夫呢。啊，把武器给我端上来，练的是九阴白虎掌啊！这叫练的。逮上来你儿能练到这儿，你就看他这手相啊，他的命啊相当的苦啊，得成的苦了，苦上都得加苦啊，这都啥样味儿啊？这都不是最狠的，最狠的竟然成了一道菜，吃了它你说能不能成精啊？在哪儿下口呢？这滚漏的，你瞅瞅，实在不行给他申遗吧，有考古价值呢。决定给他送到博物馆，搭点路费我也去。这个爸呀，这个2、3斤的大骨头，这个最大的给你看。哎呀，妈呀，这个灯笼火把呀，我瞅这一出，就是20、30斤，我够呛都能吃饱，哪个下口都够呛。香，吃吧。香啊！哎呀，这牙磨呀！我这颈椎有点好呢，怎么回事呢？这玩意儿我要啃完都得留下后遗症，脑瓜嗡嗡的，腮帮子跟着疼。别给了，咋的了？你放着，我告诉你，给我磨成骨粉，打成骨粉。妈，你这羊蝎子可没白买，好吧？这钱没白花。这菜这摆法这么吓人，这筷子要是这样式儿，我这能吃饭了？这还有菜，那个饭趁凉赶紧吃。今天吃的是凉席吗？我这牙都疼。你想让我改善大肠的存储空间吗？吃吧，多好。哎，冰糖。我妈太逗了，4个菜3个是水果，4个菜你们还挑，这中间人也真难，上有老下有小。我说你别生气。哎呀，不行，咱们干外卖去得了，这出餐速度太快了。它像是姜水是干啥的呀？喝呀，这是高汤。哎，这玩意儿咋这么难喝呀？关键词哪能整出来？这是眼头的勺子，黢黑呀。这是银勺。我一直吃我姑娘做的菜。那你姑娘做菜懂你咋这勺子是黢黑的？古有神农尝百草，今有老韩独不倒。你妈这就是特色啊！发过了都不掉，就这么结实，可万能胶，还有这俩，看这水汪它不掉，水不掉，什么都不掉。爸，我那是倒过来都不掉，掉过来都不倒。瞅瞅啊，乌黑、漆黑、焦黑、俏黑，就是个黑呀。这个，一般人都不能认识，这都赶老蚯蚓了啊！你妈咬着牙做，我掐着人中吃。点馅儿的小饼，掉鲜亮的菠菜汤。哎呦我，口号挺响亮，这菜一上真够下。这饼还是 AB 版的呢，太细听着真美好，一瞅食物真美好。这菠菜汤让你调的，实在不行把我调里得了。吃就得了，你尝尝味儿。你看你这菜哈，正适合黑的不开灯时吃。小人肠后体，快出来保护白雪王子老爷，来对付你这个后女儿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这老头，你也没吃过啥好东西，你不吃我吃，一天事儿的。谁够了？哎，这饼是软是软的。小心点，别把你假牙崩出来。这咋还得1个月才吃一顿正经饭？哎呀，吃顿米饭炖点菜，你看着没有？茼蒿炖什么玩意儿了？菠菜炖茼蒿，谁看谁得撩。我这是饿的一点没有招。你看看，这是骨头肉，你带肉的骨头，你好好看看。行了，行了。
你说这个饭勺子这个把，能烹饪出什么好的佳肴来？你瞅瞅，哎呦我的天哪，2手指头能装下呀？这能炒了菜吗？今天这菜是啥？我没看懂。菠菜、茼蒿炖土豆。你妈先头没把肉来漏。菠菜、茼蒿、大骨头炖土豆。哎呦我的妈！你们家菜名挺长。嗯。哎呀，哎呀，纯纯的营养面包。就这个饺子干我就不吃了。纪晓岚够像能饺子。为啥呀？其实是铜牙纪晓岚嘛。你俩都吃吧，瞅啥呀？我不吃，我一会儿打算吃上。我也不吃，我太胖了，现在160来斤小姑娘不算胖，可是涮就得了呗。我给这个打算打，我给这个打算。打的这个活不是我的吗？爸，你不吃完了吗？哎，这个是芒果千层，真好吃。吃的时候之前都没告诉我。这个是草莓千层，吃的就这么鲜里得吗？真好吃这个。我也吃一个，这是冰淇淋千层。你不说你不吃吗？你不让我炫吗？好吃。听你劝，吃饱饭。真好吃。你们这纯粹是虐待老人呐，控制不住了。哎，爸，我怕你营养过剩了。哎呀，哎呀妈呀，这自己就 low 了。哎呀妈，这啥肉我都吃不出来，这么好吃。抹茶红豆，这也太控制不住了，这么好吃。爸，你都说我不让你吃，你吃那个，哎呀妈呀，这个。姑娘，咋的？以往老爸没有对不起你的事儿吧？你说把那样又端过来了，你是陷害我呀？酸甜香辣，真是堪称零食的一霸。给你这个爸再尝尝。给你个小的，我怕你吃多了啊，一点。来那大的，啥都怕老爸吃多。这一盘面条我都造进去了，你也不嫌我多。尖端的东西你就不给我，你啥想法？爸，我跟你说你好。你是啥想法？哎呀妈！